你喜欢郑玉吧？啊！郑玉一定很喜欢你。我从来没有见过，他像这么在意你那样在意哪个女孩？江胜豪。 我也要毁了他！的佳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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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慢点。 明天早上我会再给你做一次脑电图，到时候我会让护士通知你。啊，谢谢、啊。嗯，没事。很疼吧？就一点点疼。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你要是不来的话，估计就要去殡仪馆见我了你瞎说什么呢？ 放心，你看我不是还挺好的吗？小时候练拳，受过更严重的伤多了去了。 明天见。 佳兰，怎么样啊？没事吧？我没事。佳兰，我替我哥给你道歉，对不起啊。吉荣，你哥自己做的事情就让他自己承担后果，等他来跟佳兰道歉吧。没想到吴安文，害佳兰被网暴不说，被揭穿了，还对佳兰动粗。陈佳兰。嗯。 我刚才在楼下跟警察把事情的经过都说了一遍，一会儿他们上来会问你的。至于陈可心，他只是摔下楼梯伤到脚，休息几天就没事了。对于武安文，你是打算和解还是继续追究他的刑事责任？我个人建议。江兰，我希望你能原谅我哥，我一定让他好好反省，让他跟你道歉。 你的医疗费、精神损失费，你的所有费用我都会赔偿给你。你能不能跟他和解啊，吉荣？我受的伤也不是特别严重、嗯。必须追究！私闯民宅，威胁陈可辛人身安全，故意伤害你，国 <我 S 2> 安门必须受到法律的制裁。 现在确实是个让武安文失去自由、改变未来的机会。我起诉。嗯。正月，我有话跟你说，你出来一下。正月。 我知道我哥的所作所为，你很愤怒，但是我们认识这么多年了，我哥他又把你当弟弟对待，你不能一点情面都不讲啊。季荣，不是我不讲情面，是你哥武安门太过分了。如果我再继续纵容他，就等于害了他。但是我哥都是因为我，情急之下犯的错，我觉得他。 罪不至此吧。